當你我共識中走上血淋路軌，慢慢前行，想傾吐那刻，多麼想徹底。難道要擁有過還失去過，才想要這一種親昵關係，讓情愛永不枯萎。這愛情沒結果，怎麼要開花，切掉那嫩芽。我再和你並肩，多想到他有沒有牽掛，繼續這角色不可愛嗎？掛在你嘴角那一句話，不要說出來，不要以激情對比分價。如詩也是畫，在美夢裏築起你我身家。愛情會結束，開始都可怕。眼前這幅畫吹熄了嗎？何須美化跟醜化，多麼似他，寫不了他，放在我心裏太坦率的説話，不要説出來，當這串心靈有傷疤。不要説出來，不要説出來，好嗎？不要好像這般晚浪漫，不敢觸碰這戀愛開關。